但不知道从哪天开始，我好像被投放到了大逃杀游戏的赛场，安全范围一缩再缩，最后就只剩下被窝了。南方的冬天离开这床被子，血条可以马上清零。这些装备，别说过冬都不太行。哎，你说南方的冬天到底还有没有救啊？恭喜您的金手指已激活成功，请宿主注意查收。祝您游戏愉快！米家立式空调巨省电 Pro， 有了这个队友，整个家都要变成我的安全区。只要3分钟，彻底结束取暖生存战。超大风量，3分钟快速冷暖无死角，暖风吹走我提心吊胆的不安全感，提前开启，一进门就是温暖如春。从冻得瑟瑟发抖到暖得懒得动弹，它还时刻给我关注和陪伴。115度的大广角加13米的超远距送风，均匀覆盖了整个空间，暖意无死角在我的身边环绕。再也不用被被窝和小区暖气的定身术硬控，离开这小小几平方还能活动自如，甚至它还有自己的战术规划，这当然得益于它的超高配置，做到了超1级能效 APF 值 5.01， 比国标1级还高不少。凌云智控引擎，温控又稳又准，正合我的心意，还支持小米的澎湃智联，手机 App 就能轻松操作。安全过冬的战友，我终于找到了，有了它的话，南方的冬天我终于可以无伤通关。趁着年底大促，真的可以冲一波。年度贵机神机，堆料十足，超1级能效，无惧电费，猛开一冬。